我今天实在太兴奋了，因为今天可以吃我真的是最爱吃的一样东西，就是火锅。而且这家店应该是我吃过到现在为止，在宁波我吃过最好吃的川渝火锅，就是这个电台巷火锅。店的那个风格，复古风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我就这样吃饭很有感觉啊。对啊。所以后面这些路牌全都是他们分店的地址，已经有这么多了。前湖北路399，好吧，最好吃。虽然还没吃，盲猜一波，最好吃。哎呀，我被这边的那个红油的味道熏得打了一个喷嚏，幸福的喷嚏，真的是太幸福了耶！我实名制为电台巷打 call， 他们的那个冬瓜茶呀是他们手做的，我这杯是精致的大红袍奶茶，喝一下。冬瓜茶我觉得超好喝，我这个大红袍也超好喝。在吃火锅之前，首先要调那个料，对吧？这家店就懂在这里，他给你直接一瓶腾顺香醋，还给你一瓶他们电台巷特制的香油，就是真正你吃川渝火锅加别的什么任何的料都不对了，只有加香油跟醋才是最正确的。当然，如果你吃不惯这种调料的，你也可以在旁边的调料区自己去打。吃火锅吃什么？吃火锅的精髓就在于要先吃毛肚，毛肚我们的精髓就在于7上8下，进去出来，进去出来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样就8下了啊！美味的毛肚啊，在料碟里面充分的浸染。哇，搞起来，多搞点。毛肚的那股鲜嫩韧劲，在包裹的这个辣底，再放到香油里面融合起来，最后出来的这种口感，哇，真的太好吃了！这就是火锅的精髓啊！哇，巴适，这也太巴适了吧！它的特殊就在于它那个嚼劲，那个口感，火锅中的至宝。你要会吃火锅，你要先吃毛肚。真的好想吃，我真的好想回到那一天。下一个就是黄喉了啊！火锅3宝第2宝黄喉，黄喉也是很快，15秒钟就可以起来吃了。哦哟，哦哟，都脆的。这黄喉绝了，但说实话啊，真正决定了这个东西好不好吃，除了材料之外，它的汤底，它下面的这个底是最关键的。红油炒的是否有够香，是川渝火锅的灵魂之中的灵魂。我就感觉它虽然辣，但它不呛，很温、很润的那种感觉。最重要的就是要香跟辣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鸭肠了，下锅，这个是很快就能吃的，下去之后一下子这样就起来，不要太久就老了。完美，这口感，我跟你说，观众朋友能不能听到我嘴里的嚼的声音？来，吃完了以上3宝之后啊，我要给你们推荐非常川渝的一个，这个就真的非常川渝，非常特色了，叫干贡菜。终于有一个苍老师能吃的这种不辣的了。干贡菜没那么快，好不好？你把别的也给下了吧。虾滑，刚才那个服务员一直在问我，请问先生，我需要给你下虾滑了吗？就是他们服务态度超级好，就一直问。专业下虾滑，下的时候一定要这样呢，擦叽呢，弄出一坨呢。但是你弄出的这坨呢，不能太大，也不能太小。太小的话呢，大家会说你怎么回事啦？这是太大呢，就会觉得你不专业，对吧？你怎么那么喜欢火锅呀？就感觉打从心底里想要跟大家介绍这个。专业的顾客是吧？从来都不会要求服务员来给你下虾滑的，自己下，自给自足。下虾滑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贡菜已经煮好了，它下火锅真的很好吃。它就是那种脆脆的，脆就完事了，好吃。
哇！直接融化在锅里了耶！没有了，没有。刚刚服务员小哥一直问我这个香菜团子要不要下锅，看我也把它下了吧。我觉得是虾滑的一种变种，可以称之为肉滑。好棒！虾滑也好，虾滑快，虾滑一定要抢吃。哇，虾滑好棒，这虾滑好 Q， 好 Q， 好弹，我甚至感觉能吃出汁水。哇，好吃好吃。香菜丸子哎，香菜味好浓。哇，这个香菜狂魔必点，好吃好吃。这个是刚刚厨师特别跟我推荐的，来自日本的蟹柳，完全没有太多的面粉，口感会更好。肥牛上脑，看到这个上不上头？哇！这边的老板是个小姐姐，她本身也是狂热的这个火锅爱好者。一家店的灵魂就在于这个老板，老板多么会吃，他就会给你多么好吃的东西，这就是我强烈推荐这里的原因。所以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。这期视频的结尾，我们会在苍苍老赵微信公众号的下面图文部分呢送出一些粉丝福利。差不多，视频就到这里告一段落。我是老张，我是汤汤，我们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